晴，红丽哥哥，晴，萨哥，萨哥，您没事吧？三哥那儿雪夫进取的怎么样了？回萨哥，萨哥那边选定了，消息才送过来。如何？萨哥大喜，选了董鄂氏。为嫡福晋，他没选秦影哥哥。奴才也觉得纳闷呢。按理说，这萨哥是皇后娘娘的养子，秦影哥哥又是皇后娘娘的侄女，这本来是亲上加亲、肥水不流外人田的事儿。可结果呢，这秦影哥哥不但没有选上嫡福晋，连侧福晋和格格都没有选上，皇后娘娘都气坏了。而且现在秦英格格人都不见了，主子们正派人到处找呢。怎么不见了？三哥那边选还没有选完呢，秦英格格人就不见了。皇后娘娘的人在宫里都找了老半天了，好像还没找到。怎么不早说啊？别跟着了。哎，三哥，您去哪儿啊？就知道你在这儿，哈、啊！你的嘴真大呀！找不着你人啊，皇娘那里都乱套了，还怕你落选想不开呢。原来你在这儿玩的还挺开心的。我为什么要不开心啊？你瞧，这是我从姑母那儿偷偷拿出来的千里镜，看得又远又清楚的，给你也看看。我还要还回去呢。看见了吗？三哥为什么不选你啊？我为什么要让三阿哥选上我呀？你是皇娘的亲侄女，三哥又是皇娘的养子，谁都知道三哥会选你做嫡福晋啊。那是你们自己想的，我又不喜欢三阿哥。你不喜欢我三哥？要不是阿玛和姑母他们偏叫我去，我才不会去呢。但是即便我去了，我也有本事让自己选不上。你怎么让自己选不上的？朱虚公，大庭广众之下。对呀、啊，我吃了好多豆子呢。你真行啊你！哎，哎，你看，姑母的景仁宫这么远，可是这里边看得这么清楚。不过这样也挺好的。什么？我是说啊，你的烦心事了了，我的烦心事啊还在后头呢。你怎么啦？三哥选完了，下个月换我选了。哦。哎，秦雅，我选福晋的时候，你来替我长长眼吧。我替你长长眼？嗯，打小我最信你的，你说好的一定坏不到哪儿去，到时候你暗中给我出出主意，看看谁合适，我也好拿个主意。你选福晋自然得你自己拿主意，我怎么替你长眼啊？再说你选福晋我去算什么？名不正言不顺的。那有什么难的？你做我的秀女不就名正言顺了吗？我做你的秀女？嗯，我怎么做你的秀女？咱们都那么熟了，这算什么？这有什么难的？我不选你不就得了？你不选我呀？嗯，真的不选我？我不选你啊，我不说了吗？让你帮我长长眼。那就算我乐意帮你，你的秀女也不是我想当就能当的。这你就别管了，就算我去求你姑母，也会让你去的。我就问你一句，你来不来？不来，不乐意。哎，青英。我在降雪轩等你啊，一定要来。
姑母的眼光就是好，这衣裳这么好看，可我又不干嘛，不用穿成这样吧？傻孩子说什么呢？我是想让你穿着这身衣裳好好去选红丽的福晋。姑母，我和红丽哥哥如兄弟一般，我怎么去选他的福晋啊？我不去。怪不得红石不要你，满口胡说什么呢？我没胡说啊，红丽哥哥是说了让我去给他长长眼，可也没说要选我当他的福晋啊。再说我被三阿哥已经拒婚过一次了，我就不去了吧。我让你去你就去。红石现在已经有失势的苗头了，嫁给红丽有什么不好啊？乌拉那拉氏没有前朝重臣，只有后宫的女人。你我就是要延续乌拉那拉氏的荣耀，不然看你怎么面对列祖列宗。这些话你跟我说好多遍了。我跟你说好多遍了，可你没听进去啊。我这次一定往心里去，这衣裳这么好看我就收下了，青音告辞。哎哎，格格，青哥，青英，格格，青英。哎，这丫头倔的。您别急，格格水灵，又有跟四阿哥打小的情分，他去了肯定能选上福晋的。皇后娘娘，皇后娘娘，三阿哥在养心殿被皇上训斥，皇上急着召见您呢。你屡屡不孝，朕都宽容你。如今你又纠结党羽，勾结朝臣，居心何在？皇阿玛，这些都是宝儿臣的，他们知道我是长子，又是嫡子，所以就会起这些折子，来帮儿臣说话。说得好，为什么他们个个替你说好话？若不是还有两本折子参你，朕也差点相信，你在朝中真有这么高的威望。臣妾参见皇上。来得好，看看你养的好儿子如何不忠不孝、大逆不道的。人你都见过了，高氏娇美可人，算是良配。富察氏端庄持重，更是佳偶之选。红丽。哎，是额娘。额娘，那儿子可以照自己喜欢的选吗？额娘跟你说，娶妻娶贤，娶妾娶色，你选福晋更得慎重。自己喜欢是一回事，能帮衬到自己是另一回事。嗯，又干系到咱们母子在宫中的来日，你未来的嫡福晋要能帮到咱们才好。额娘之前跟你说过，富察世家满门权高位重，是额娘的钮祜禄氏都不能比。孰轻孰重，你该明白。儿子明白。